今日会教授大家一个高级感的韩式卷发技巧。首先我们很简单地将头发分开上下两层，之后在下面那层我们用32汤匙的卷发将我们头发向后卷，做一个外屈，每次落的时候尽量拉直头发，发尾我们向外。这个方法可以做到耳仔旁边有一个弯曲，之后再向外弯，增加一个优雅和一个高级感的感觉。第二汁的方法都是一样，汤匙我们都是由后面往前入，发尾之后往上，汤匙同时间就可以做转动，发尾再向后放回向前，直接就是将个发尾我们往外卷就已经足够了。顶层的头发我们可以将我们的汤匙由下而上卷到大概剩下最后一个圈的时候，再将汤匙往外转，那就可以做出我们发尾向外的感觉。整个发型的做法其实都非常简单，只需要跟住步骤，注意方向，甚至乎注意我们用的汤匙，做出来的效果就可以提高一致性，左右达到平衡。注意我们的汤匙放入去我们的头发，尽量成45度角。这个卷曲的方法大家只要多点练习，其实每一个人都可以做得到。前音部分我们先拿中间一细汁，之后再拿直发夹加上一个卷曲，旁边的头发因为我们不想增加一个比较奇怪的弯度，甚至乎因为本身头发已经剪好了，那个长度刚好就是我们想要的，如果我们过分卷曲的话会令到头发缩得更加短，所以我们今次只需要在个发尾部分加上一个轻微的卷曲，就可以将头发栽回来加回入去我们旁边的头发。在做完之前我们噴上我们的蓝色的 wax spray， 就可以将我们的头发增加一个黏性，甚至乎光泽感，头发没那么容易松散，做出来的效果会更加自然。前音和头顶部分我们都可以噴上我们的 wax spray， 这样做就可以减低一个毛躁感，甚至乎也都不会过重，令到头发会更容易聚落去，没了个挛性，之后我们先再梳整，头发会更加容易更加靓。我们再噴上我们的黑色超轻的定型噴雾，噴的位置主要就是耳仔旁边，之后再处理我们的尾巴部分，这样就可以固定我们的造型，避免它松散，整个感觉轮廓就会更加突出。前音不想松散就记住一定要噴这个黑色 hairspray， 因为这只 hairspray 特别比较轻身，做出来的空气感会更加明显，而且也会持久。